我是阿官，这不是新闻，这是你我的口袋。在今天口袋变扁了，特别是在六个交易日就要封关了，封关怎么不能够往上走高峰在高点呢？反而在今天封关前竟然下跌了146点，收在18378点，而成交量创下今年的最低量2618亿。最主要是因为国际股市的氛围不好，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纳达克期货盘。纳达克期货盘目前是下跌，而且大跌了，哇，又再一跳了，大跌了将近2%，跌了 1.92%。 好，现在我们的录影时间是傍晚的5点27分，纳达克目前大跌了将近2%，道琼斯目前也是一个下跌的局面，目前下跌了 0.8%， 从一开盘下跌，而且现在是越跌越多。所以我们也来看一下台积电，台积电的 ADR 目前是下跌了超过3%，ADR 跌了 4.26%， 所以回到现货市场，我们来看在今天的台积电。今天的台积电在昨天创下了688的天价之后，在今天台积电大跌了超过3%，收在662块。反而在今天画面的右边，你可以看到涨的是一些跌升的股票，比如说像力旺，在短线跌幅已经超过30%的力旺，在今天出现了强劲反弹。在今天涨了跌升反弹的个股，反倒是在之前18000点之上领军的台积电全指股，在今天反倒休息了。所以今年的到底牛年封关会封出什么样的行情呢？赶快来介绍，来到节目现场的来宾，邀请到华南投顾董事长楚翔生，大家好。而且呢，财经所助理教授谢晨彦，大家好。公卫专家朱年峰，大家好。好，以及财经专家赖先生宪哥，阿官大家好。资深分析师冯开平，阿官大家好。好，在今天我们要来谈谈，在今天封关之前只剩下最后倒数六个交易日，竟然在今天大跌了146点，到底影响台北股市、影响全球财经产业的三大变数是什么？我们在今天来谈谈这三大变数。第一大变数，我们先来谈中国这一颗经济引擎到底有没有继续的干哈？这个经济引擎在今天所公布出来的经济数据是真还是假呢？我们来看在今天最新公布的中国第四季 GDP 年增 4.8%， 优于预期的 3.8%， 全年的 8.1%， 优于预期的 6%。 但为什么中国竟然出乎意料之外的出手降息呢？那我们也知道降息代表经济减缓，但是经济很好，为什么要降息呢？所以很多人担心中国所公布出来的 GDP 数字会不会是假的？当然数字会说话，数字也会说谎话。那至少呢，不一定说谎话，其中一定有猫腻。第一个猫腻就是说，如果你全年的 GDP 8.1 的话，超出原来的预期 6%， 这么好，全世界都在升息，为什么你在降息？那这个中间，那可能是假的，对不对？那对呀，全世界都在升息，为什么独独中国在降息呢？对，这是第一个大家怀疑的地方。那第二个呢？原来你这个 GDP 8.1 呢，是靠上半年拉抬的。我们来看它去年的一个第一季哦 ，GDP 是 18.3， 第二季 7.9， 第三季是 4.9， 第四季是 4%。这个 4% 呢，是一年半以来的最低。所以呢，这个《环球时报》呼吸镜说，外供今年加严重，今年可能会在 5% 以下。那他所谓的全年的 8.1% 呢，如果把它切成上半年跟下半年的话，它的上半年是 12.7%， 那 12.7% 是因为出口畅旺，但是下半年发生什么事情呢？第一个，北京的强力监管，那从第一个呢，我们来看就是房地产，第二个科技业，这两个引擎呢，本来动得很顺畅的，突然的戛然而止，这第一个。再来第二个呢，我告诉你了，一多这个代志出来了，停电、断电、煤矿、大宗物资上涨，然后物价飙涨，然后又出现了断电危机，对吧？都来，一个所以10月7号，而且不是10月7号，伊11月底了开始，欧盟红来啊，哦，这真正去有迄个阿南德安尼画个准，所以呢，因为这第二个猫腻，第三个猫腻呢，它的失业率飙高。因为他16岁到24岁的那些失业率呢，竟然飙高到14.3%，这14.3%呢，可能你没有感觉，但是比去年同期呢是增加了12.8%。那也因为这样子，我们看几个例子，比如说他因为强力的监管娱乐啦，好，那很多这个节目就要停止啦。爱奇艺他现在已经通知很多的员工，
你做到二月底就好了、哦、大裁员、哎、那业务部门哦，业务部门可能裁到四成到五成，全部的爱奇艺可能裁员到两成以上，全部。那另外呢，还有一个他在百度的员工，他在去年八月、哦、买了一栋房子、嗯、很高兴的入住，结果今年的元月、啊、元月突然接到公司工两天以内办好手续马上离职，两天内办好手续，当然了，因为有时候很多机密啊，甚至你看我们在国外看你要办离职手续都后面保全跟着把你的电脑整个拿掉啊，不然的话哎、欸、会那个泄密啊，那两天半他就很担心嘛，他就上网求助，结果发现靠腰喊我赶快的比我较多啦，每一个人都一样啊，你有没求助啊，因为很多人都是突如其来的接到公司的一个解职的通知啦、啊、这是第二点。那第三个奇怪的地方就是内需低迷，那它的内需呢，我们看到十一月份它的国内的内需呢成长只有 1.7%， 那么比平常他预估的 3.7% 更低，那这个 1.7% 是两年多以来的最低，也就是说整个 GDP 的四个柱子，最大的柱子那个内需的消费已经低下去了。我们来看在今年、哦、开红盘深骏他有一个最好最好的一个楼盘，首开红盘那个楼盘叫做上景府，他说是万红楼楼盘，他有353个单位，那结果呢，登记只有15组，成交只有1组，哇，这只有成交一组，民主挂不掉对不？240平方米的毛坯屋，1900万人民币，9500万台币哦，这是哎、欸、豪宅哦，9500万台币，安尼无要紧，我讲你如果给我买一个毛坯屋，我再送65平方米一个小平数的一个小单位的，买一送一，精装屋买一送一，而且这个买一送一哦，推了28次的广告哦，到现在整个楼盘还没有卖完。第四个猫腻就是农民工的收入减了40%。有一个河北来的马阿尚，他在北京当清洁工，一共我现在的收入比过去6年来讲减少40%，我每个月要汇5000块人民币回家里，其他的钱因为北京最近的物价大幅的飙涨，所以外公我能开个一千银都无啊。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在今天公布它的 GDP 在去年高达 8.1%， 非常漂亮，超出预期的6个百分点，但这会不会是虚胖呢？如果 GDP 这么好，为什么要降息？如果 GDP 这么好，为什么失业率那么高？为什么出现了大裁员潮？如果 GDP 那么好，为什么内需这么低迷？ GDP 那么好，又为什么出现了农民工的收入大暴减呢？特别是我们担心中国这一颗经济引擎确实危机重重，因为现在非常多的国外企业出现了退中潮啊。对，那目前他遇到了一个两个挑战，第一个就是您刚刚讲的外企纷纷撤出中国，去年十月第一个撤出了就是雅虎，第二个呢，微软他有一个子公司也撤出了，还有最近哦，在日本的一个卡诺佳能企业专门做相机啊，他在珠海已经是32年了，投资15亿人民币，他有10000个员工，这去年他的营收是多少？13亿美金啊，在中国大陆算大企业哦，而且他缴税就超过1亿美金啊，他去年13亿美金，今缴税就超过1亿，他说我要走了，那你想想看，他一走以后，是不是10000个员工都没行李啊？哦，都没逃了啊？最近德国商会他们也呼吁，他说中国你这个清零的政策你也给他害死了，因为你一清零一封城以后，我整个产业的锻炼都乱掉了，所以他现在有1/5的一个德国的企业说我可能在今年会离开中国，另外其他说我可能在未来要离开中国。第二个挑战就是他的电动车的补助到今年2022年落日，那么从年初的30%掉到年底的时候归零。你知道去年呢、啊，它光是电动车1到10月份卖了300万辆，那今年预估是500万辆。整个中国呢，电动车一共卖了3亿辆，也就平均4.4个人都有一辆的啦。所以已经饱和了，我不会都补助啊。但是也因为这样子，问题是你现在中国做电动车的，包括蔚来啦，包括理想啦，包括小鹏啊，都亏钱，你知道吗？他们是靠补助活的、啊。第一个靠补助，第二个亏钱，因为他为了要打这个特斯拉，他把那个价格降到30万左右嘛。我们看那个蔚来，他公布去年第三季的一个毛利率哦，从第二季的20点多掉到18%了。
啊，你现在掉下去补助又没有啊，你这样说都在捆，结果最近就发现有一些为了要争取补助，对不对？甚至大家怀疑你是不是在偷工减料，你是不是用了不好的宁德时代的电池？我们来看，他广东新能源，竟然三部车哦。突然的自燃呢？哦，这真正也无叫雷公拱流哦，家己拢烧起来哦，迄真正很烧死人呢。甚至比亚迪的他有一台 Polo 的那个车子，在充电的过程里面，人要坐伫内底咧，突然几台车砰就怎啊烧起来，好在在照了有电，啊无真正怎啊踹起来。所以大家在怀疑说，宁德时代听讲良率后45%，后55%，后80%，你一定是去变烧啊嘛，不然人家特斯拉也是用宁德时代啊，所以现在问题重重。好，所以我们刚谈到资本市场的三大变数，第一大变数是中国这颗经济引擎有没有可能熄火，而今天所公布来的 GDP 数字会不会只是表面的数字，而其实是碰轰的呢？这是我们第一个担心的。当然，刚刚既然谈到了电动车，我们请封总带我们来看一下电动车。电动车概念股有没有可能因为中国经济危机而影响到未来股价的表现？其实电动车概念股最近看起来现形上面有好有坏，可是有时候我们不能够单是从现形看，我最重要的是这样，它的客户结构，也就是说我在中国有，但是我如果在国外的，我的客户群能够 cover 到中国，就是我不能够太依赖中国的客户，好像。而且中国这良莠不齐，就像刚刚谢哥讲，你一样是做宁德时代，但是中国现在是最大的电动车市场啊。对 对，但是那这个市场如果熄火，我们的电动车概念股怎么办呢？对，所以我们就来做个简单的评比哦。比如说我们单眼看现形，比如说华孚好了，华孚它也有特斯拉，它在中国的特斯拉这个地方用它的中控台，可是大家去想想，中控台是电动车里面最重要的关键吗？所以说它现在只赚0.44元，来到这个位置点，所以说它修正。合理不合理？合理，不用去追高。和硕这个就比较钝了哦，它比较稳，它波动也不会太大，因为它本身有很多的代工哦，所以我觉得也不会涨。对对，它这个我们就不用太过替它担心。新唐，你看最近现形很难看，可是最近这两天出量马上就站稳在线，为什么？外资突然间说了一句话，说电池管理系统 BMS 里面最重要的是什么？电池管理 IC， 新唐 MCU 哦，这个地方短线活，不过。从整个的一个筹码上面压力来讲，尤其是年关将近，我认为还需要给他一点时间整理哦。所以也不要买。对，我觉得新唐整个基本面架构是没有太大问题，可是它的股价哦，目前来讲不讨喜。可是这里面我觉得哈，我举个例子哈，康舒他很多在中，他早期在中国大陆发展那个电动装，可是现在中国做电动装太多规，就是一大堆人会做电动装，对，所以他未来只能靠那个美国那个所谓的一个燃料电池那块，看能不能扳回一城，否则的话，它的题材这个地方有点钝。可是你看车王电，它最主要靠的是什么？是台湾，因为车王电的华德动能是跟那个 MIH 有关系嘛，所以说它这个地方它也是赚了这个大概不到1块钱，0点多，那现在已经来到70几块，这种价位真的是不适宜追。可是你看哦，这张股票非常有趣，对，它有中国大陆客户，可是你知道吗？我为什么说值得注意？为什么？它网上你当然要卖，为什么？因为它前两年有很多公安事故，什么火烧啊，什么什么，可是它现在浴火重生，你知道它第三季？到现在为止，他赚了0.89元，前三季赚0.8元。可是现在股价也许还在那边做震荡整，可是因为他美国你喊得出来的，像什么 Lucy 呀，像这个所谓的一个大咖的，像这个像特斯拉等等，我们福特啊、Ford、GM， 从传统到电动车，几乎都是他的客户。所以说下来的时候一定有支撑，所以我觉得这里面来讲，我觉得低档很有撑的是劲鹏。好，但是整体来说。电动车概念股到底能不能抱着过年呢？我觉得这个电动短线上，其实不要讲电动车概念股，电子股啦，在未来这几年哦，我们不晓得这个会说什么话。11天的长假，我觉得如果有逢高，其实这两天对电脑这两天为什么电子会谈，是因为休市嘛，美国马丁路德休市，所以说那个内资抓准说礼拜一没有开市，所以礼拜五的时候就尾盘这个空档，礼拜五就偷买了，那礼拜一涨了之后，你看今天上半场还好，对不对？下半场是不是就马上助阳变色？所以说还是要卖，还是逢高要减码。